好漂亮的戒指，真不愧是名牌啊！听说这新样王之杰还是典藏限量版的。大师说，里面含有至高无比的魔力，可以让人长生不死。你们这群傻蛋！我手上的戒指才是唯一的至尊戒啊！准备射击姿势，发射。这群杂碎冲了那么久，还冲不进人类阵线大杀一番，让我亲自动手加速人类阵营的溃败吧！强势力量的天人，如果谁也出来，哇哩，好大一只，好强的尸体，好强大的力量，我们会有上限吗？白痴！天啊，父亲！人类放弃抵抗吧！你做梦！哇哩嘞，王之之剑断了！啊，我的手！天啊！我成功了，他的生命像真魔就连同手指被我斩断。我的灵魂快脱离了。